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旭。这一块是我从网上定做的一个亚克力板，然后我准备把这个板子安装到流水的下面，就是让水直接流到主池里面，不让它有一个落差，因为落差大的话，水流声音就比较大。现在亚克力板已经安装好了，然后水流的声音是很明显有减少，然后声音没有之前那么大了。之所以安装这个亚克力板，因为我旁边是我弟家，然后他在这个房间睡，然后这池子离他家比较近。如果说到夏天的话，他打开窗户，这个水流声是比较大的，到晚上可能会影响到他睡觉，所以我就提前先把这个亚克力板安装好，把水流声音减少一点，到时候他去夏天的话打开窗户的话，我就不会影响到他了。所以才安装这一个，虽然难看一点，但是起码减少了声音。